好运哦！那我又出来抓粉丝啦。今天我来到的是水果市场，其实这还是有挺多好看的小姐姐的，一般是那种比较居家类型的顾客。这里有一排超长的水果，在这些人群中寻找一个，发现一个很可爱的妹妹，跟她和家人们在一起，比较急的样子。哎呀，这里的小姐姐好好看，哪不是辣妹？这一对好像是情侣。哎，这个小姐姐好像是一个人。原来美女都喜欢吃榴莲啊！看这个小姐姐。这是害羞了。我知道你，原来是认识我啊！你是那个甜冰箱的那个哦，对，确实是经常填冰箱。你是通过填冰箱认识我的吗？我看到你的视频，竟然是通过填冰箱认识我的，那我也给你填满冰箱吧。我没有想到今天的幸运是我。看来是缘分呀。你在买榴莲呀？你喜欢吃榴莲吗？我家人不喜欢吃，想得到宝宝的心，必须先抓住他的胃。老板，这些榴莲多要了。做得这么好看，你吃不了那么多。宝宝，你不知道榴莲可以冰冻着吃吗？像水糕一样贼好吃吗？来，你来挑。宝宝再仔细的瞧，可以啊。安排看。要再挑一个吗？不用了，没事，再挑一个。在我的监督下，宝宝又挑了个。看来宝宝还是很爱吃玩啊，都这么小的。宝宝，你等我一下。来，车里带上这个，我准备去玩的购物车。开启好了，这个正好派上用场了呀。不是吧？冰冰逛街都是随身携带购物车的呀。竟然宝宝不好意思，让我来吧。以我多年的挑榴莲经验不会错，就是有点砸手。小哥很贴心给了我手套，今天就要实现榴莲自由。既然找到了一个爱心的榴莲，对我找到真是缘分，代表着我对宝宝满满的爱。小哥也来帮我助力了。宝宝这是以为自己吃的，这些都是再去给你填冰箱的。难道忘了我开始说的，给你填满冰箱了？这么多，老板，这些都要的帮我称一下。安排好了，再带宝宝去买点别的水果。你还喜欢吃什么水果呢？太多了，不用了。宝宝不好意思的话，我来帮他安排。老板，这是阳光玫瑰嘛？是的。给我拿一件这个。这是过棒的吃榴莲的季节，哇，这个好红啊，超甜。给宝宝安排一箱带回去，家里零食。大老远就闻到这个菠萝蜜的香味了，女孩子也应该多吃菠萝蜜啊！直接来上一磅，安排上。冰箱太小了，放不下，这是够了。是不是又害羞了？这要去我家填冰箱了吗？对，我给你填冰箱去。填冰箱的时候，顺便给你们拿一个开榴莲盲盒吧。然后现在出发去宝宝家填冰箱啦！下期一起来见证榴莲填满冰箱的时刻吧！还不关注我吗？